是不是？你给我点赞了，好，你帮我点赞。你怎么取这个名字呢？我都不好念你的名字。找儿子啊？我没有儿子。大哥，你不能取这个名字。这个名字有点不好看。心有灵犀，心有灵犀，欢迎驾到。那不可能的哈，不可能去找的哈。你一个当父亲的，怎么可能去找自己小孩呢？是吧？那混得那么差，是吧？混得饭都吃不起。你也流浪啊？你流浪手上有钱吗？我手上没钱，怎么流浪？你流浪有饭吃，我流浪水都没得喝，是不是？点点赞，兄弟们，没有票就帮我点点赞也可以嘛，啊，是不是？你女儿看不到你直播吗？她一般的不直播，她一般的不看直播，知道吧？真的，她一般的不看，一般不看。她不喜欢看直播，所以说她从来不看。昨天剪的头发，昨天把头发又剪了，没有结婚。哎呀，不谈那些了，不谈家事哈。做直播不谈家事，好吧？要谈怎么挣钱呢？谈怎么搞到钱就行。你不管搞直播上班，对不对？能搞到钱就行。谈那些东西无关紧要的事干啥呢？是不是？四哥，我给点手都给点完了。狗哥，狗哥，你把这个狗字改掉好不好？听到没有？我不能喊你狗嘛，是吧？对呀，不要谈家事。谈家事，我说实话，我不高兴的哈。谈家事，我喜欢拉黑的人的。因为我这个人脾气不好，知道吧？脾气很不好，啊！一谈家事，谈得我不高兴，啊，我就拉黑你。哎呀，我明天又不开播了，今天开了播，明天又不开了，知道吧？就今天开了，明天不开，因为明天公司要上班，明天的领导全部要上班，所以说我在这里开直播，有时候老板进来不好，
是不是？看到了，老板一进来一看到你在开直播，总有点不好嘛。所以说今天是星期天，所以说无所谓，下个月肯定可以啊，下个月天天开直播都可以。